有个客户说他家滚筒洗衣机不转了，然后滴滴响，我们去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个洗衣机是个海尔的，直接插电试一下。你们听，一插电就滴滴响，显示屏是亮了的，不过显示1227，看到吧？也听不到进水，也听不到电机在转。这个型号是 XQG56-B10866。再来试一下脱水情况，把这个旋钮调到单甩这边，然后启动。你们听，可以听到排水泵在工作，但是这个内筒不转，一点反应都没有，看到吧？看这个门有点晃动，关也不怎么好关，好像有点下坠，所以这个门也不怎么好了。你们看，这个密封圈很多都是发霉了，而且这里面也很脏，看到吧？滚筒洗衣机时间长了都容易出现这种现象。再来看一下这个不锈钢内筒，你们听，这里面有轰轰声，那这个轴承不好了，而且三脚架固体化也不好了，听到吧？我们用这个来查询一下这个 1227到底是什么故障。你们看，这里就有，这里上面显示要么电脑板，要么驱动板，要么就是电机。好，知道了。再来查询一下这个型号，这个配件是多少钱，心里有个数。再来给客户报价。这里输入机器型号，就能查询到对应匹配的配件。好，大概知道了。拆开了就这样子的，这个就是电机。刚刚检查了一下，的确就是这个电机损坏了。这是下面，其实这种电机坏的还是比较多的。好了，已经回来了。像海尔滚筒洗衣机1227就是电机有问题。不过这个洗衣机故障有点多，像什么三脚架、轴承、油封、窗垫都需要更换啊。所以说客户觉得这个洗衣机太老了，维修不划算，又白跑一趟。